今天跟大家带来一部女孩回到家中发现狗狗不对劲，躲进冰箱才逃过一劫的电影。克拉雷是一名普通的高中生，现在的她总是会下意识地画出一个特殊的符号，但她并未发觉。这时她的母亲和继父购物回家，母亲发现了克拉雷画出的符号，似乎有些心神不宁。继父表示不应该再隐瞒他了，但母亲认为时机未到。晚上，克拉雷和好友西蒙一起去参加读诗会。当西蒙为克拉雷端上咖啡时，他惊讶地发现自己加糖都会画出那个特殊的符号。读诗会结束后，两人路过一间酒吧，克拉雷惊讶地发现酒吧招牌上也有那个符号，便拉着西蒙一起混了进去。在嘈杂的酒吧，克拉雷亲眼目睹了一场谋杀案，他惊恐地大叫起来，周围的人都一脸蒙圈地看着他。克拉雷的反应引起了金发男的注意，西蒙紧张地询问克拉雷什么情况，似乎他并没有看到发生了什么。克拉雷赶紧拉着西蒙离开了酒吧，回到了家。第二天醒来，克拉雷意外发现自己的墙壁上满满的全都是那个符号，内心不安的他不顾母亲的阻拦，和西蒙一起出了门。这时他发现昨晚的金发男出现在了自己身边，但是能看到金发男的只有自己，其他人根本看不到。另一边，几个黑衣人带着一只恶犬闯入了克拉雷的家里，找母亲询问圣杯的下落。母亲趁机打晕了几个黑衣人，赶紧给克拉雷打电话。此时的克拉雷正在向金发男询问符号的线索。克拉雷接通了电话，母亲让他千万不要回家，去找继父告诉他情况。说完，母亲拿出珍藏已久的盒子，喝完里面的药，随即晕了过去。急忙赶回家的克拉雷发现母亲已经失踪，家里还有一只恶犬在。恶犬追赶他一番后，随后变成怪物，想要抓住克拉雷。克拉雷将酒精洒在地上，躲进冰箱，然后点火引发瓦斯爆炸，成功将怪物炸碎。但怪物并没有死，随即融合，再一次攻击克拉雷。好在危机时刻，金发男出现杀了怪物，救下了克拉雷。金发男告诉克拉雷，这是一只邪灵，之前在酒吧杀的也是一只邪灵，邪灵可以占据任何一个人身体，所以不能相信任何人。随后，克拉雷找到了邻居巫婆，巫婆给克拉雷占了一卦，他抽到了一个冠军奖杯。金发男说这是圣杯神器，但是巫婆没有接话。巫婆告诉他，他的母亲和金发男一样是暗影猎手，并告诉他，他的母亲封存了他的记忆，用来保护他。克拉雷想要回家寻找线索，此时西蒙正在家里等着他。随即三人决定去找继父帮忙，却意外地发现继父被几个黑衣人绑架，拷问圣杯的下落。这时克拉雷听到继父说是为了圣杯故意接近他们的，一激动不小心打碎花瓶，惊扰到了黑衣人，双方开始发生激烈的战斗。克拉雷赶紧逃命，刚出门就发现了邪灵附身的警察拦住了自己的去路，好在金发男及时赶到，将他们消灭。克拉雷在为继父刚刚的话感到伤心，他不相信继父是这样的人。为了保护克拉雷的安全，金发男决定将他带到一个安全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就是隐藏在城市中的研究所。刚进去，克拉雷就晕倒在地，因为他被邪灵咬伤了。金发男赶紧为他疗伤。过了一段时间后，克拉雷醒了过来，他发现了自己手上的纹身。金发男告诉他，这其实是符文，之所以能看到他们，就是因为符文，而且只有拥有暗影猎手的血统才能驾驭符文。随后，金发男带着克拉雷见到了他们的首领，首领告诉克拉雷，天使纳塞尔将自己的血液放进圣杯里，喝了的人就会变成半人半天使，也就是暗影猎手。他们能保护人类不受恶魔邪灵的伤害，并且他们强大的能力也会传给他们的子孙后代们。而他的母亲和继父都是暗影猎手，在很久以前，因为圣杯的守护者害怕圣杯的力量，于是让他的母亲和继父以及另外一名黑发男去偷圣杯。但是黑发男从未想过保护人类，为了得到更大的力量，他使用圣杯让自己进化。为了控制邪灵，他给自己注射了邪灵的血液，以此达到统治世界的目的。但这一切都被克拉雷的母亲发现。为了阻止黑发男计划成功，母亲从黑发男那里偷走圣杯，然后消失得无影无踪。首领认为克拉雷的记忆里应该有圣杯的线索，于是将他带到了骸骨之城，准备打开他被封印的记忆。就在执行的过程中，克拉雷晕倒，并无意写下了一个名字，但他并不认识这个人是谁。金发男告诉他，这个人是个术士。随后一行人回到了研究所，为了见到术士，克拉雷必须盛装打扮一番，因为穿着平凡的人是根本见不到术士的。克拉雷的打扮也让金发男看得目不转睛。一行人再次来到酒吧，术士将克拉雷带进了一间房间，告诉他的母亲之前会定期带他来找自己，帮助克拉雷清楚他了解的关于暗影世界的一切。
这样做就是为了保护他，并告诉他的母亲失踪很有可能跟黑发男有关。这时，一群吸血鬼给西蒙下了药，并抓走了他。他们赶紧前往吸血鬼老巢，打算救出西蒙。在进入吸血鬼基地后，他们就被吸血鬼盯上。待他们救下西蒙后，吸血鬼将他们团团包围，他们的目的也是圣杯。随即双方展开激烈的打斗，可毕竟吸血鬼人数众多，他们根本不是对手。好在关键时刻，一群狼人冲了进来，攻击了吸血鬼。克拉雷带着西蒙趁机逃到顶楼，他被吸血鬼抓住了脚，动弹不得。此时太阳升起，所幸他们逃过一劫。回到研究所后，克拉雷被琴声吸引，找到了金发男。金发男告诉克拉雷，特定的音符串联起来可以让邪灵暴露出来。随后，金发男还带克拉雷建设一个神奇的任意门，它可以将你传送到你意识深处最想去的地方，但是并不是任何人都可以使用它的。如果不经过训练，很有可能被传送到地狱边缘。为了让克拉雷体验一下，金发男向他展示了一番。然后，金发男将克拉雷带到一个神秘的后花园，为克拉雷庆祝生日。两人的感情也逐渐升温，擦出了爱的火花。可这一切正巧被西蒙撞见，克拉雷立即向西蒙解释，却又得罪了金发男。这时，西蒙告诉克拉雷，其实他就是自己一直喜欢的那个人。显然，这是克拉雷意想不到的答案，并且他认为金发男只不过是为了得到圣杯才接近克拉雷的。说完，转身离开了研究所。郁闷的克拉雷只好边喝茶边研究各种符文，可他一不小心把水杯放进了素描本里，瞅了半天，最后终于又从素描本里将水杯拿了出来。而这一幕刚好被身后的首领看见。首领告诉克拉雷，他母亲不止抑制了他的记忆，还将他的能力一并抑制。听到这里的克拉雷赶紧找到金发男，说自己知道圣杯藏在哪里了。随后，克拉雷带着一行人来到邻居巫婆家，他顺利找到了冠军杯的塔罗牌，从里面取出了圣杯。此时，金发男发现了巫婆的不对劲，他不断弹奏钢琴，让巫婆现出原形。被邪灵附体的巫婆抢走了圣杯，准备逃跑，正好碰到来找克拉雷的西蒙。西蒙发现了被关在巫婆家的克拉雷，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他赶紧将巫婆扑倒。最后，在众人的齐心协力下，成功干掉巫婆，拿回圣杯。回到研究所后，克拉雷第一时间找到首领，取出圣杯交给他，问他下一步的计划。没想到首领立即打开任意门，将黑发男传送了过来，并将圣杯交给了黑发男。黑发男在圣杯里滴上血液，逼迫克拉雷喝下，并告诉他自己就是他的亲生父亲。克拉雷不敢相信自己的身体里流着这样肮脏的血液，于是他趁机又将圣杯放进了塔罗牌，然后冲进了任意门。刚被传送过来，就碰到一个邪灵附体的小女孩，还好身为狼人的继父及时出现救了她。此时他才知道，当时在吸血鬼基地救自己的也是继父。而黑发男和首领再次狼狈为奸，他们摆下了法阵，首领在地下室帮他打开了连通黑暗世界的大门，邪灵们纷纷从地底来到人间。此时赶来的金发男发现了布下的法阵，准备将其破坏，却被黑发男出声制止。另一边，继父告诉克拉雷，黑发男的确是他的父亲，并且他还有一个哥哥，而他的哥哥正是他喜欢的金发男。金发男也不相信这个事实，尽管他看到以前的记忆，他更不愿相信的是，自己爱上的竟然是他的亲妹妹。这边，西蒙和同伴来到地下室，却意外地发现克拉雷的母亲就藏在这里。他赶紧跟克拉雷打电话，继父赶紧叫上同伴一起前往研究所。可当克拉雷他们赶到的时候，母亲已经被转移，而且邪灵也攻击了进来。不一会，继父的同伴就被邪灵干掉了好几个。就在万分危急的时刻，克拉雷用魔杖在手上画出一个特殊的符文，在邪灵破门而入的那一刻，他使出技能，成功将邪灵们定在原地。他们赶紧离开这里，可邪灵只是暂时被定住，不多时便开始重新攻击他们。继父和克拉雷等人分头行动，西蒙和同伴带着火枪来到恶魔的入口，准备关闭阀门。可邪灵数量太多，好在此时首领幡然醒悟，让西蒙等人离开，自己一人留下独自对抗邪灵。而这边，克拉雷找到了黑发男，趁黑发男和金发男打架之际，他偷走了圣杯卡片。就在黑发男要狠心杀死金发男的时候，克拉雷拿出圣杯放在任意门内威胁黑发男。在黑发男拿到圣杯得意的时候，克拉雷一脚将他踹进了任意门。金发男也趁机破坏法阵，关闭了黑暗世界的大门。可没想到，黑发男突然伸出双手，想将克拉雷拉进任意门。好在关键时刻，克拉雷接着用魔杖冻结了任意门，一瞬间，任意门连同黑发男一起爆炸，他们的世界也随之变成了白雪皑皑的一片。他们将母亲送到了医院，好在母亲并无大碍。克拉雷回到家，用自己的新技能将房屋收拾一新，而金发男也找到他，等待他们的将是新的旅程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请原谅我的大舌头。